然后我这两天还特别高兴，我就睡了几天好觉，因为白天晚上他鼻子不通的时候，我又比较操心嘛，心都揪着。这个小朋友就是反反复复咳嗽2年多了，白天晚上都会咳，尤其是晚上的时候咳得比较剧烈，然后去医院检查是咳嗽变异型哮喘，也有慢性鼻窦炎。反正他之前也这个咳嗽，就是2年多，就是从幼儿园上幼儿园的半月开始到现在，就是你看他的感冒鼻炎的咳嗽好了，那个咳嗽就不知道怎么就出来了。有时候感冒鼻炎的咳嗽和这同时就发生了。一般这种情况，他这个晚上的这种咳嗽就发生的话，以前就给他用那个丙酸氟地卡松气雾剂，就是那个激素类的激素类的喷的。其实这个孩子是没有找准病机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这个孩子是一个寒热错杂的情况，他体内有伏饮，同时外面有虚热所导致的。所以单纯用雾化药喷激素类药物，它只能缓解症状，它没有起到一个根本性的一个疗法，没有把体内的邪气给排出来。这个小孩子咳嗽就很难好，没有办法断根。这个孩子属于寒热错杂型咳嗽，所以要用寒药要用温药叠加起来治疗，同时时间又这么久了，要加点清虚热的药进去。后面我会给小孩子调理脾胃，恢复他的一个正气功能，这样子小孩子的咳嗽才能断根，才不会反反复复。